我就讲较明一点嘛。阮的意思就是，不管这个囡仔是毋是有唐氏症，你拢爱直接甲分家伊讲，这个囡仔有问题，爱将囡仔扔掉。若是一切顺利，这十万块现金的红包，我就送给你。医生，检查结果安怎？检查出来啊，冯小姐巴肚的囡仔确实是唐氏儿，先天的唐氏症。是唐氏儿，这都表示囡仔爱退掉。卡讲，医生讲确定是唐氏症，下晡就要动手术，把囡仔退掉啊。那也安尼啦，碧华，我不准恁哦，下晡就动手术，随定啊。你马上联络马医师，叫即时过来做。是安尼啦。我知影家己巴肚内囡仔有可能是唐氏儿，所以阮是想要先拜托你，等下直接甲家己讲，讲伊巴肚内囡仔确定是唐氏儿，叫伊直接摕掉就好啊。两位先生，这我袂用答应你，因为唐氏儿的筛检毋是一时半刻就会当知影的，除了基本的报告以外，还佫有羊膜穿刺啊、甲染色体的分析，这个报告拢需要时间才会当确定的。医生，我着讲较明一点嘛，阮的意思就是。不管这个囡仔是毋是有唐氏症，你拢爱直接甲分家伊讲，这个囡仔有问题，爱将囡仔扔掉。若是一切顺利，这十万块现金的红包，我就送给你。歹势，这关系着我的名声、我的遗志，啊，甲我的医生执照，甲一条性命，我袂用安尼做。医生啊，分家伊是会跟查甫人私奔。离婚生囝的影会啊！啊，阮做兄哥的，当然嘛是会化病就病，若是拄到袂顺心的代志，阮就会袂爽、袂高兴。阮若袂爽、袂高兴的时阵，什么代志阮就做袂出來，啊？你即摆是伫咧恐吓我？这是病院，是救人的所在呢。医生，但你生理做了好好，你应该无希望讲你的病院要停业，或者讲是你个人，还佫厝内面发生意外才对啊。乖乖听我的口供，把红包收起来，刷了就照阮的要求去做。这对你来讲，只不过是一件轻松的小事而已嘛，啊？医生，检查结果安怎？检查出来啊，冯小姐巴肚的囡仔确实是唐氏儿，先天的唐氏症。是唐氏儿，这都表示囡仔爱退掉。医生，囡仔敢一定都爱退掉，敢无别个办法通补救啊？唐氏症一般来讲拢有染色体异常啦，差不多800个囡仔其中就有一个，所以你嘛唔免感觉伤意外。50%的囡仔拢有程度无同款的心脏病，存活率拢不到一成。除了这意外，还佫有可能有消化道。肾脏、甲状腺、甲生殖器的问题啊！医生，敢讲只要是唐氏症的囡仔，都拢无机会会好发大汉啊？话唔是安尼讲啦，只是唐氏症这款的囡仔，若要照顾起来，只是会增加父母甲家庭的痛苦，而且囡仔本身外感也真辛苦。既然发现已经有问题啊，我实在无建议你将囡仔留落来。上好是今仔日下晡就会当动这手术，若无等囡仔越大汉，就会越危险啊。既然你都安尼讲啊，我嘛只好接受你的建议。但讲我这个孙，假使这么多灾多难。现在连出世的机会都没有。妈，佳怡，面对这款结果，我也感觉很遗憾。啊，不过代志已经发生了，咱也要冷静下来，听医生建议。若是因为一时的不甘，颠倒会造成这个囡仔一世人的不幸。代志到这个地步，
无可嘛，只有这条路通行。我先打电话给阮阿妈报告这件代志。喂，吴国冠。阿孙啊，我是二太太，叫头家妈来听电话。好好。老好哩，二太太找你。哦。美华，检查了安怎？卡奖。医生讲确定是唐氏症，下晡就要动手术，把囡仔提掉啊。那也安尼啦，美华，我不准你哦，下晡就动手术，随等啊。卡奖，先坐啊。你免问遐济啦，规定哦，我不准你倒动手术，你只随等啊。阿孙啊，你马上联络马医师，叫即时过来做。代志办了安怎？啊，本地迄医生哦是唔肯答应，也毋过经过我甲阿杰啊两个甲伊开破了哦，伊就乖乖照阮的吩咐去做。真好，你两人最近的表现我真满意。拢回来啊吼！检查了安怎啊？阿妈，真顺利啦，该羊膜穿刺做出了后，也嘛不感觉身体有啥无爽快。听我这检验报告出来了吼，就用确定这个囡仔是毋唐氏症。啊，不过这个报告吼，要一个月才会出来，所以讲头家嘛，你爱较有耐心的。哎呦，我嘛知影讲爱多爱较有耐心，也不过我心内足着急的啊。是讲，我有自信，我这囡仔孙哦，一定平安出世。头家嘛，等你好好代志，我先来走。啊，若有啥问题吼，随时跟我联络。马医师，多谢。买客气啊，马医师，我送。好，多谢哈。阿孙啊，你家的补品哦，旁来我本小姐。家己啊，辛苦你呢，为着这个囡啊，给你吃足侪苦。别安尼讲啦。囡仔是我家己愿意生的，而且伊嘛是我的亲骨肉，就算讲骨卡那艰苦，我嘛甘愿承受。安尼讲就对了。